怎么了，美女？车后面有响声儿，来看一下。OK， 好嘞，还得是大欧一门啊，瞅瞅。哎呀，架起来看一下，6、8、9，飞轮完了。就这里面响啊。耐克轮透面，后边有个干式的飞轮，这个双离合箱子是一个性质的。这个飞轮里边磨损了，里边的尼龙垫磨没有了，还漏防冻液啊！这家伙是82年老痰呢，这早就漏了，一起修一下。熄火放着熄火呗，要不然没有油了。慢点儿啊，这都刺了啊！看，一点都没错，看细 C， 就它。给我看看这个呗。哎，你好，你稍等一下哈。怎么了，铁子？你想解决什么问题，铁铁？我感觉那个档档是不是有多大排量的？2.0T。一会儿让他们把离合器再给你匹配一下。这离合器结合的确实有点硬啊，正常来讲应该能柔和一点。你看你这个，你看吧，看吧，你可以把边上电脑数据重新做个升级啊，升级完以后舒适性能好很多。你踩吧，啊，什么事没有，肯定没有问题。好 ，OK， 走吧。谢谢阿哥，一点事没有。好，走吧。谢谢啊。没事。你好，怎么了，兄弟？我老要升级，再就是车车盖，我从买的1000多公里开始取。新车呀？新车，我这现在5万公里，脱保了已经。你这回寄给我看一眼，你这怎么了？好，你稍等我一下哈，开个盲盒。是。哇，你这车闯档怎么闯那样？本田车闯那样的不多呀。去4S店给我刷了变速箱系统。你光升级系统，首先第一点，你得知道是什么问题，你再升啊。才有的。哎呦我你看，挺烫的。你要开得慢还行，就没有什么事儿。你这个车和我秀壮河的一个粉丝是一个问题，我给他买了一块新的阀体，装上就好了。阀体，这确实这是，就是从刚开始买的时候就有，一直跟着买。天越冷越坏是吧？就你凉车的那一瞬间就缺，对不对？对，就缺，你就看就是发动机就开始一串灯全亮了，完了突，完熄火重打就好了。哦，撅一会儿完了再熄再打就好了。你不用开，你就是这些问题，确定，就是这些问题，我敢保证就是这些的问题。因为我们换这个喷油嘴之前，我们是要做一个平台测试的，雾化测试。对你这个雾化测试，我一打，我一看，肉眼能看得见你这个打的效果怎么样，包括你4个喷油嘴的喷油量均不均匀。哎，就看你抖音这修车厉害，我就开一圈，你感觉刚好。看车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没有什么问题，心里放心了呗，是这意思吧？热挂啊，轮胎不好，哎呀，顶上台面磨损了。它不是说这个品牌不好，就轮胎磨损的程度不好。反正我踩踏车的就感觉对，日系车相对来比事儿比较少。其实目前来看，就底盘1点异响都没有，除了轮胎有点轻微磨损以外，这个轮胎不耽误事，不耽误事。这行，状态也不错，也不拽方向，挺好。正好你给我检查一下方向，哪块不行的，换，该修。别浪费，你看我不主张浪费，就是你能用的哈，别动，原厂的东西毕竟还是好。哎，没事。怎么了，哥哥？开到40度是抖，一般到60、70左右。就是如果说你比方说松脱，然后再一踩，就像加不上油是一样，然后一声像脱档那种感觉。你就对了，阀板串了，阀体背外有个背板啊，别车油门大的时候抖，还是小的时候抖，还是有坡的时候抖，还是平道时候抖？就是才开就抖。现在已经40了，现在还没抖呢。我再减点速啊，就这个感觉是吧？耦合器坏了，变速箱的耦合器坏了。对，这个耦合器可以嘎开重新翻新，可以翻修，你不用换啊，这是一个问题。再一个呢，就是把阀体拆了，把背板换掉，你这个舒适性就能上来。确定，这个背板必须换，因为这背板现在已经钢珠马上要磨穿了。来，我给你看看，都什么问题？冷车就是9万来公里的时候换了次变速箱油，然后在冷车的时候启动，早上启动的时候啊，直接一窜灭火，不灭火倒不灭火，就窜。现在油耗稍微高了点，再就没有问题了。再就是动力稍微降了那么一丢。好，现在11万公里也差不多该降了。和那个没有关系。没这车了就没事了。空调开了吗？不对呀，风扇转了呀，这就不对了，风扇一直转就不对了，啊，这就是有问题。你这期间都修过什么东西？什么都没动。好，我先拿电脑给你看一下哈。你这风扇长转这状态不对呀，你这不费油的出轨了，100%飞，因为风扇一直处在运行状态，你水温上不来了呀，这也不高，水温99度，换个节温器能解决这问题，就一直转。就不停，我就以为是发动机声变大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没想到风扇呜呜的那一直转。来，哥们儿，我给你试一下，一喝，
这嘎子小，小事儿，换了一个跟 L 型那边个小修头似的，跟那没有关系。刚才那声儿是元宝梁响，这元宝梁太软了，是个钢管儿，而且这个是护板吧和元宝梁它俩有这个活动量，所以导致它你一挂前挡或倒挡上嘎嘣一声，螺丝紧度不够，夸夸使劲紧一下就 OK 了。后来我就轴承，轴承肯定是不行，因为换过一回之后啊，跑个1、2个月就干了，换了又1个月又废，又换了跑了2、3个月又不行，我都能给你弄好，就专治各种不服。我操，这车干净，就这车它能得劲儿，照应的支架一样没上啊，拉架也没有了，它怪不得它能响，它怎么可能不响？你看这个螺丝还松，先把你这个轴承问题给处理好啊！你这是单换的轴承啊，对呀，连头都没换，那不可能好，放下来吧，这没有什么技术含量。我这车现在哈压钩哈，这面哈滋啦一声，就像划磨什么东西，滋啦一声。好，我给你看看啊。老三，你豆肉卷吃吗？哥们儿，你帮我把车开进来，慢慢打正。这需要过减速带的时候能感觉得到是吧？啊，挺大个半。对，滋嘎啊，滋啦一声。现在找个试车道挺费劲的，路况太好。方向盘帮我右打一下，打。啊，走，回家上架看一眼就妥了。你别着急，我一会儿就告诉你了。这个自合声就是平缸，哎，听着没？听着了吧？但是你这个车呢是2个声音，轱辘这个是弯臂脚套不行了啊。你等回家我就告诉你怎么事了。这脚套要不响就怪了，这脚套是后换的。你这车这缸不响都出轨了啊！这个轿套不可以是后组装的，必须原厂是总成的。车档打火这块的划了是什么事儿？像那个铁片子划了那是啊，在这儿，螺丝松，看着吗？啊，螺丝松在这儿，这边也是一样哈，一会儿紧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小病，那么是人才呀！这是谁垫的吊皮？看着吗？生垫上去的啊！哥们儿，你来，这车啊，你呢？这个脚套完了哈，这2个脚套完，拽3个，看没了？看没明白？啊，看明白了吧？这个2个哈，哎，这个看明白吗？光的看到吗？啊，看没？换2个脚套，换个平衡杠就搞定。